妈妈讲过比较多，应该是大二，对，应该是最一的吧？应该是你们妈妈对。我觉得如果说是妈宝的话，应该是车子。就是我们错的，就这种。然后所以全世界都知道就这种事情。它们的完备关系，我记得我们上次有给老师来过啊，很简单，是这个样子，我们把它写开来就可以了。我们会跟各位介绍这个式子的妙用啊，它有3大妙用。不止3大妙用了，很多妙用啊。这个我们要慢慢跟大家介绍。你要懂得。你如果懂得真的能够懂得怎么样去玩它的话，你的线性向量空间、线性内积空间的概念会变得很清楚。好，我们来看这个式子啊。我有跟各位讲过这是什么玩意儿，对不对？上右作用在向量身上，以取内积的方式作用，所以这是一个线性算子。同理，这个也是一个线性算子。同理，这个也是一个线性算子。我现在要证明这几个假说各自都是一个正交手理算子。我现在要证明这每一个假说各自都是一个正交手理算子。那比如说这个东西。它的平方我要证明等于它自己，然后我要证明它的 dagger 等于它自己，对不对？我证明完了以后，这个就是一个正交所理算子，对不对？先证明它跟它的 dagger 相等，也就是它是线性的密合啊，这个很好证明。为什么它跟它的 dagger 相等？来。线性厄密特算符的根据定义，如果 A 是一个线性厄密特算符的话，对于任意的 F 跟 G 这个等号要成立，这个等式要成立。那这个家伙有没有满足这个定义？来，对吗？这个等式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啊，
曲内积的方式作用。我们先来看作用完了以后得到什么？作用完了以后得到这个。因此左右和得出来一个数因子。所以作用完了以后，本来作用前是 G 这个向量，对不对？被它作用以后得到这个数目字乘上 E， 所以是得到这个向量。好，所以作用完了以后是这个向量。那原来的这个你可以这样子看啊，这个在右，这个在左 ，F 在左，这个东西在右，曲内积，对不对？好，所以曲内积。所以现在有一个向量，数目字乘上它放在右边 ，F 向量在左边曲内积，所以右边这个数目字可以拿出去。然后取内积的话，就是 F 跟一的内积嘛，对不对？是不是？所以作用完了以后，这个东西就等于它。好，那同理，等不等于等号右边呢？一样来玩。等号右边是这个。好，这个。数字相乘的共轭复数等于共轭复数相乘。可是，一取共轭复数以后是内积的左右顺序颠倒，就变成是这个。好，这个是右边啊，这个是左边，有没有相等？有啊，所以这个等号成立。对任何的 F 跟 G， 这个等号成立。因此，它是线性欧米特，它的代格是它自己啊，这个没有问题啊。我们再来看它的平方等它自己。这平方是什么意思？这个线性算符向右作用两次。向右作用在某一个向量的身上，以取内积的方式向右作用。所以第一次内积作用完了以后，等于这个数目字乘上这个向量，然后这个家伙再向右作用，所以是这边取内积嘛，所以就变成是这个，所以这边取内积的话，这个数目字出来一跟一自己的内积。等于它的长度的平方已经归一化了，所以是1的平方，所以这个数目字是1，所以是这个样子。1的话1乘没有任何作用，所以它的平方是它自己，所以这个等号就对，这个等号就对。好。所以，因此我知道这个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同理，这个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一直到ED，这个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所以这每一个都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请问，比如说这个家伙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了，它把这个一维的线性内积空间投影到什么东西？我们来看一下。好，它作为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向右作用在任何一个属于 V 的向量谱系的身上，得到什么？得到这个。这是数字化，所以等于数字。所以，对于任意的谱系来讲，投影的结果永远是在这个单位向量的方向上，只不过是乘上的数字不一样而已。对于任意的谱系，所以显然作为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它把 V 投影到什么？投影到这个。真子空间，这个真子空间，也许我们就把它命名为 M1。
请问它的维度是多少？只有在一的方向上，维度是1。所以这个家伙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它把 B 投影到什么？它把 B 投影到这个的方向上。同理 ，V2 来。同理 V2 作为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它把 B 投影到哪里？应该就是1、2的方向上，对不对？所以我们来看每一个正交投影算符，1、投影到1的方向上，1、2投影到1、2的方向上。然后一直到ED，投影到ED的方向上。那我的符号，这个叫做这个真子空间叫做 M1好了哈，1维的哈，这个真子空间叫 M2好了哈，1维的哈，都是1维的，因为右上角都写1哈。我们的符号右上角写为数维度。M1， 不好意思，我画的真正大小不一样，可能会误导，抱歉。好，然后请注意，好，所以每一个如同刚才对于1的这样检查，我们知道每一个家伙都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一共第一个正交投影算符，这第一个正交投影算符，我这里看，这个本来是这一组归一正交基底的完备关系式本来是完备关系式，但是你也可以用另外一个观点去读它，怎么读它？这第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加在一起，对不对？整套左边，这第一个正交投影算符，我把它加在一起。那就遇到了我们刚才讲的第4个例子。我有若干个正交投影算符加在一起，加在一起以后的结果是否仍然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如果是的话，它的充要条件是什么？两正交。好，我们注意来看现在根据我们推导出来的这一组归一正交基底的完备关系式，它这些第一个家伙加在一起等于单倍数，对不对？所以结果已经有。请问单倍算符是不是正交投影算符？是一个很无聊的正交投影算符，它把 V 投影到 V 它自己。所以来，这第一个正交投影算符的和仍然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我们看到第4个定理讲的是弱且为弱所以一定它们两相符，对不对？一定相不相信？检验一下，它们有没有两正交？比如说1跟1乘上1、2、1、2有没有正交？来，这个查掉。所以作为一个正交投影算符，把 V 投影到这个家伙的正交投影算符，跟1、2、另外一个正交投影算符，把 V 投影到 M2的这个正交投影算符，这两个正交投影算符相乘有没有正交？有没有等于0？对不对？这个我们就叫做 P1好不好？给一个名称就知道这个 P1，这个给一个名称叫做 P1 乘 P2有没有等于0？我们来验证一下，会不会相乘？相乘以后，总而言之仍然是一个线性算符那个线性算符向右作用在向量身上仍然是以曲内积的方式作用，所以我们还是要想象这边有一个 C。好，那怎么取内积？1、2跟它取内积得到一个数目子，数目子是方向的，
所以它第一次作用以后的结果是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向量乘上这个数目字，然后这个东西再向右作用，又是以取内积的方式作用，所以是1跟1·2取内积，所以我知道它们相乘怎么相乘是这么相乘。所以我再次跟大家强调啊 ，bracket 符号的好处是它具有高度暗示性，而且暗示的东西是对的，它暗示的东西是对的，所以我们就看到这种符号要尽量习惯，然后以后就用它，非常好。这是多少？微正交。这个零是数目字的啊，这个零是数目字的。这个零是数目字的零，当然可以乘到左边去。乘到左边去了以后，请注意啊，它还是一个线性算符，以取内积的方式向右作用。好，一取内积，这个数目字乘上1，前面还有一个数目字，所以继续要乘上前面的数目字。前面数目字是0，一乘上去以后等于0。然后后面的0乘上1，变成0上来，变成0上来。所以这个家伙向右作用的结果，不管作用在什么你自己身上，到最后结果都是0上来。那你说这个东西是什么？零算符。所以中间这个是0的结果，造成整个乘上去以后是0，这个才是零算符。所以这两个家伙乘在一起以后的结果是0算符，所以它们有没有相互正交？有。同理可以验证1跟1·3，1跟1·3正交。反正这第一个家伙同理可以验证两正交。哦，所以难怪这第一个家伙的每一个都是正交投影算符。然后又因为我现在确定了它们两正交，哦，所以难怪加在一起还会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好，所以我们来看我的意思是说，这个是 P1 加 P2，这个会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为什么？各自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然后相互正交，所以合在一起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对不对？那请问这个正交投影算符把 B 投影到什么位置？你随便选一个 B 中的任何一个向量被它作用，好，作用以后的结果是什么？加在一起呢，分别作用。得到内积数目字，内积数目字，所以是一个数目字乘上1，加上另外一个数目字乘上1·2。好，那当然是1跟1·2的某个线性组合。所以它把 B 投影到什么？当然投影到这个。而这个是什么？我说这个是 M1，刚才我的符号啊 ，M1 跟 M2的直合。好，所以同理，这是另外一个可能性。3个正交投影算符的和，这3个每一个各自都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然后两正交，所以加在一起会是一个，仍然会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又比如说这个。又比如说这个，
又比如说这个，通通都会是正交投影算符，对不对？啊，根据我们刚才讲的定理4，第4个定理，对不对？好，那根据这样子的方法，大家也可以想想看，它是把 v 投影到什么家伙？它是把 v 投影到什么家伙？它是把 v 投影到什么？它是把 v 投影到什么？而这个呢，根据这一组归因正交基底的完备关系式，我确定它们加在一起等于单倍算符，所以这个作为一个加在一起仍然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它当然是把 v 投影到 v。好，所以我说哈，我们今天讲课讲的正交投影算符以及正交投影算符的组合。在什么样的充要条件之下，仍然会是正交投影算符？讲完了以后，我说现成的例子就有，现成的例子就有啊。所以对于一个低维线性内积空间，你先选一组归一正交基底，由于归一正交基底的归一正交性以及它的完备关系式，使得我们马上立刻先得出来。第一个正交投影算符，而这第一个正交投影算符还是两正交的正交投影算符，所以我们就可以组成好多的正交投影算符。好，然后我们来看啊，这个是什么妙用？第一个妙用啊，来看啊，写在这儿。考虑低维线性内积空间中的任意向量，不 c 属于 v_d。不 c 向量拿过来，会有这样一个非常无聊的恒等式，你说对不对？好，因为单倍算符作用在任何向量身上的每一向量它自己，这个是单倍算符的定理。不要觉得这个式子很无聊，它有很大的好处，很大的用处。你这个一在这一组归一正交基底完备关系式，一是一个单倍算符，它的作用等于没有作用，事实上它就是一个很无聊的正交投影算符，因为它把 v 空间投影到它自己。带进去，它等于这 n 个对不起，这第一个两正交的正交投影算符的和所以加起来以后仍然会是一个正交投影算符，只不过是这个正交投影算符是单倍算符，加在一起作用等于各自作用的和。那怎么作用呢？向右取内齐。上右取内积，然后请注意，这是一组基底啊，它是归于正交基底的，但是它是首先它是一组基底，因此根据基底的性质，任何一个向量一定可以在它上面做展开，然后展开系数归一，这是我们证明，对不对？这是第一次上课还是第二次上课证明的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只不过是现在这个基底呢，进一步的还是归一正交基底。因此，由于它是归一正交基底，所以这个普 c 向量在这一组归一正交基底上做展开的时候的那一些唯一存在的展开系数是什么？是这个，对不对？这是归一正交基底的方便。好，我们把它这样子写啊。这是展开系数啊，这是展开系数，那个唯一存在的展开系数。唯一存在
在的展开系数我就写成 C1、C2，我给它一个简单的名称叫做 C1、C2。其中 C1是1根谱系的内积 ，C2是1、2根谱系的内积，点点点啊。所以我们这样子印完了以后，我立刻就等于把谱系在这一组基底上做展开了，对不对？然后立刻得到展开系数，那个唯一存在的展开系数 C1、C2，而且我知道 C1 长得就是这个样子 ，C2 长得就是这个样子，对不对？我记得我是上个礼拜还是上上个礼拜有跟大家示范过，如果这组基底不是位因正交基底的话，寻找展开系数比较麻烦，对不对？要牵涉到你有一个低阶方阵，你要有信心它一定是可逆的，然后作用，对不对？回去看1、2个礼拜以前的例子。但是位因正交基底的话，那就简单多了。好。所以我在玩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得到了什么等式了呢？我得到了任意一个向量谱系等于它在这一组位因正交基底上的展开式，对不对？这个我们就叫做向量的正交分解与合成。向量的正交分解。任何一个向量在这一组归一正交基底上的正交分解与合成，这个是一个等号。我们一再强调，数学上的等号有一个特色，那就是它是双行道，不是单行道，两个方向都走不通的。从这儿往这边走，你看到的是分解，正交分解；从这儿往回走，你看到的是正交合成，对不对？所以合在一起叫做向量的正交分解与合成。好，这个我们在熟悉的3维欧几里得向量空间中，这件事情我们应该都见识过。然后，由于展开系数我们已经证明过唯一存在，对不对？所以注意，对于任何一个特定的谱系向量而言，这个分解方式唯一存在，有没有？这个分解方式是唯一存在啊！这个让我们想到了什么事情？想到当初在定义两个子空间的值和的时候，定义里面要求分解方式唯一存在。好，所以我们来想，谱系是属于 V 中的任何一个向量。我们刚才上一个黑板证明过，这是一个正交投影啊，它把 V 投影到什么？这个以后我们也提到P，它把 V 投影到什么？它把 V 投影到这个。刚才我们给它的题目叫做 M1， 右上角写维数，它的维数是几维？1维。所以谱系是属于 V， 经由1对它投影跑出来的这个是属于 N， 是属于 N1， 对不对？这个呢，12，我们给它一个名称叫做 P2， 它把 V 投影到什么呢？它把 V 投影到这个。这个我们叫做 M2， 用我们的符号，维数1，所以右上角写1。在这里，从里点一直到这个，这个叫做 PD， 对不对？第一个
那个正交投影算法。它把 V 投影到什么呢？它把 V 投影到这个，我们叫做 MD， 几维呢？还是一维？一定可以写成这个分解式子，然后拆解方式为一。唯一性是因为当初证明任何一个向量在一组基底上做展开的时候展开系数的唯一得来的，那是用线性独立的观念证明出来的。唯一那所以当然就是这些变成 V 是以直合的方式变成 V 嘛，所以拆解方式为一嘛，所以是直合，所以 V 等于 M1一维直合 M2的一维，一直直合到 MD 的一维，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所以1是一个正交投影算子，12是一个正交投影算子，一直到1B是一个正交投影算子。它们两彼此之间又相互正交，所以加在一起还是一个正交投影算子，只不过是一个很无聊的正交投影算子。它把 V 投影到 V， 那这些家伙呢，各自是把 V 投影到 M1， 把 V 投影到 M2， 把 V 投影到 MD。然后任何一个向量属于 V 的，一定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唯一的分解，所以这个是一个直合，对不对？这是一个直合。好，然后用我的符号，这个叫做 P1， 第一个投影算符号，对不对？这个叫做 P2， 第二个投影算符号，这个叫做 PD， 第一个投影算符号。两正交，那就是变成这个样子。两正交，两正交怎么写 ？Pi 乘上 Pj 等于 chronicle delta。本来要写 Pi 平方，但是 Pi 平方正交投影算符的性质 Pi 平方等于 Pi， 所以我只写这个 Pi， 对不对？正交，两正交。然后各自是正交投影算符，所以 Pi 乘上 Pj 等于 chronicle delta Ij 乘上 Pi。好，所以我有三件事情。第一个是当初我们应该是2个礼拜前，我们已经推导出来的有关于归一正交基底的完备关系式。然后上个礼拜对不对？讲直合的时候讲正交分解的时候，我们有这个事情。然后今天讲到这个事情，三个事情。第一个式子本来只牵涉到一组归一正交基底的完备关系式而已，但是从正交投影的观点去看问题，可以看成是这个样子。那这两个式子，从正交投影的观点看问题，它究竟做了什么事情呢？做了这样子的一件事情。他们的正交投影事实上是把这个第一维线性内积空间做这样子的正交直合的分解，而且是分解到不能够再分解的地步。为什么？因为每一个真子空间的维数只剩下一个，不能再分上去了。好，我们这门课不是讲非线性力学，所以不会遇到碎形那种东西。所以维数一定是零或正整数，已经不能够再分到不能够再分。所以三件事情三个式子，一个式子，两个式子，三个式子，它们代表的是同一件事情。从投影或者是从一个线性内积空间的正交分解成正交直合的形式来看问题的话，这三个事情虽然表面上看起来是三件事情，但是代表的是两件事情。
所谓同一件事情合作，其实意思就是说他们之间在观念上有非常紧密的关联。我是这个意思，有非常紧密的关联。所以我们本来讲正交分解与合成以后，我们可能是得到的式子是这个样子，一开始得到的是这个式子，对，一开始得到的是这个式子，没有说这个 m 的为数是1啊，我没有这样说。所以 m 的为数如果大于1的话，表示 m 本身作为一个线性内积空间，它本身还可以再做一次正交分解。分解了以后的那两个组成分子，如果为数仍然大于1的话，表示还可以分解，一直分解到不能分解为止。一直分解到什么情况下才不能分解为止呢？分解到其中有一个组成分子，有一个真子空间，它的为数是1的话，那它本身不能够再分解啊。所以，比如说我们上次讲到的这个正交分解的定理，正交集合的定理，很可能是，也许我一开始分解出来这个 m 是这两个家伙的集合，那为数是2，而剩下来的部分是它的正交互补空间，为数是1减2，对不对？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们看到m 是这个家伙，为数是2，那可以再做分解，那再做分解分解成这个样子以后，每一个组成分子真子空间为数是1了，那就已经分解到底了，不能够再分解。那这个地方呢，为数还没有等于1，表示还可以继续分解，所以分解。好，所以那个时候是讲一个线性内积空间的正交分解，对不对？以集合的方式分解出来。好，现在我们就知道，在具体操作上，我如何把一个低维线性内积空间做集合正交集合分解，在具体操作上，我怎么做？在这个低维线性内积空间中，先选一组归因正交基底，选出来了以后，用这些家伙作为你的正交投影算符，把一个又一个的低维真子空间给找到，然后它们的聚合就可以组成原来的 V， 对不对？所以在实际操作上，我怎么分解？用这个东西来帮我的忙，对不对？所以我们本来学到那边，我们只是在概念上知道，我可以把一个低维线性内积空间做集合分解，也许还不知道我在实际操作上我究竟应该怎么做。现在知道了，在实际操作上我怎么做？借用一组归一正交基底的向量，一个一个的向量，用这样子的东西做成的两正交的正交投影算符，来帮助我做 VD 的正交集合分解，对不对？实际操作上怎么做，我现在知道。然后这样子为什么能够做呢？因为我们今天讲的那4个定理告诉我这样子做是对的，是不是？好，我们再看看大家讲到这儿，我们先停一下啊，还有3、4分钟，我们先停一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所以3个式子本来是3件事情，其实是一件事情，其实是一件事情。所以这个式子，本来我们说它在干什么呢？它在帮助我们把谱系任何一个向量在这一组归因正交化的基底上做展开，然后得到的那些唯一存在的展开系数是什么？本来我们是这样说的，没错，这个式子本来的意思就是这个意思，一点都没错。
可是这个式子还有一个更深刻的意思，它告诉我怎么样把这个料理做正交聚合问题，对不对？是不是？啊，它更深刻的意思是这个意思。那为什么我可以这个式子是代表我把它做正交聚合分解呢？是因为这些家伙一个又一个的，它们是两正交的正交后因算符。原因在这里。那么再跟大家强调一次，我为什么要把一个好端端的一个低维线性面积空间分解呢？我因为要彻底的了解它，我因为要彻底的了解它。所以你分解了以后，你要知道怎么合成啊，怎么样凑回去。所以从这边走到这边是分解，从这边走到凑回去是合成。所以从这些观点来看问题的话，我觉得，对于任何一个线性面积空间的结构应该是可以彻底的了解它，然后彻底的掌握它。这样子正交集对，因为如果不是归因正交集体的话，完备关系是很复杂的。我们上次有追到过。那样子，如果不是归因正交集，假设现在有另外一组集。它们既不归因又不正交那这个东西仍然是线性厄米特算符，但很可能不是投影。这是第一点。好，第二点，如果这是一组既不归因又不正交的基体的话，这两个家伙的乘积应该不是零，我们试试看我们来试试看，为什么它的乘积不是零注意这是一组基体，但是既不归因又不正交。我们先来看它的平方会不会等于它自己，不归因好，它的平方等于什么？它跟它相乘。中间取内积，得到一个数目字，这个数目字是什么 ？b1 长度的平方。好，所以等于 b1 长度的平方乘上这个东西。那它的平方有没有等于它自己呢？取决于 b1 长度的平方是不是等于1。万一它没有归一化，这个不等于1，那这个等号就不对了。那这样的话，这个等号不对的话，首先它没有具备投影算符最重要的第一个特征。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这两个家伙有没有正交？有没有 P1 乘 P2 等于0算符？我们来看一下 ，B1 B2 跟对不起 B1 B1 跟 B2 B2 相乘。好，这两个家伙是以取内积的方式相乘。取内积的方式做入。数目字拿出去。我问这两个相乘有没有正交，也就是我问这两个相乘等不等于0算符。哇，关键在于这个等不等于0，这个数目字等不等于0。B1 跟 B2 的内积，如果这组基体没有正交 ，B1 跟 B2 的内积等不等于0，不等于0。那这两个家伙相乘有没有是0算符？没有。好，所以注意所以我今天讲的这个非得是归因正交基体才行对不对？如果是既不归因又不正交的话，很多麻烦所以我们曾经跟各位强调过好几次我说，作为一组基体，按照基体的定义，没有说它一定要归因正交，没有这回事。作为一组基体，它只要是差完备就行。什么情况下差完备？第一，线性独立；第二，个数等于空间的维数就行了。所以，作为一组基体，没有说一定要归因正交。但是，为什么我们通常在选基体的时候都选归因正交基体？因为用起来方便。现在我们看到为什么用起来方便？第二个重大的是，如果真的要把一个低维的线性内积空间做正交聚合分解的话，你真的用那个归因正交基体来
做才做得出来的啊。如果不是归一正交基底，这些东西不对啊，这些东西弄出来是不对的。所以这个是归一正交基底好用的第二个重大的常客，用起来非常方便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量子力学的计算中选基底的时候，通常都会选归一正交基底，肯定是有原因的。用起来方便，用起来好用。好，我们今天现在只讲到这儿为止啊。那下个礼拜开始我们要讲表示，就会把今天讲的东西也一起放在一起讲。然后下个礼拜我们还要跟各位讲3个不等式，这3个不等式的证明。好，我们今天先到这儿。大家有什么看的问题要问的吗？没有。没有哈，那我们下个礼拜见。